哎，老板，最近人工智能挺火呀，咱要不也引进点人工智能语音？你看这样你躺着就可以把活干了。智能人工语音，那价格不便宜吧？我可不要那种啊，就什么，注意看这个男人叫小帅，不要那种，咱要有感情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南岩，欢迎来到科技美学的横评节目。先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如果你买了一个比较贵的旗舰机型，那么你会用几年呢？大家可以打在弹幕上。相对来说呢，各家厂商如果要保持自身的销量啊，那么就需要在终端机型、主力机型上面下大功夫。这就使得厂商们呢，在2000元到3000元价位段呢，是不断的去内卷。很多的新技术啊，更好的屏幕、超级的体验等等啊，都是要在这个价位里边去实现的。如果能够价格适中啊，同时呢外观不落伍和旗舰看齐，在某些方面呢还有亮点的话，那就能成为一款不错的终端主力机型。本期科技美学呢，我们就为大家带来了目前啊在2023年初5款终端主力机型的一个横向测评。智能人工语音到底能花多少钱？花不了多少钱，放心吧。上次做直对屏你也是这么说的，预算有限啊，就1000块钱。入选本次横屏机型的有真我 GT Neo 5、努比亚 Z50、Redmi K60、iQOO Neo 7竞速版和一加 S2。起售价方面，5台机器中如果考虑相同存储规格，150瓦的真我 GT Neo 5 8+256版本起售价2599，售价是最低的。相较于主打性价比的 Redmi K60 8+128版本，只贵出100元，存储却多了1倍。重点来了，在这个价位段里，可以看到骁龙8 Plus 正一是多数厂商的标配。不过还要多说一句，iQOO Neo 7对比竞速版，二者的发售价格仅有100元。不同的点在于处理器和影像传感器。较早发布的 iQOO Neo 7采用了天玑9000+和索尼 IMX766，而竞速版则是搭载了骁龙8 Plus 正一和三星 JN5传感器。在这个价位段里面呢，你也甚至可以看到最新的骁龙8 Gen 2处理器的产品了，就是这款努比亚的 Z50啊，凭借着2999的售价啊，也杀进了3000元档以内。当然，这里肯定是又要做选择题了。这里问大家一下了，一方面呢是有最新一代的处理器，但是另外一方面呢是有更大的存储或者是内存组合，在这二者不能兼顾的情况下，你更倾向于选择哪一个呢？选择处理器的同学打个1啊，选择大内存大存储的打一个2，看一下同学们的弹幕。从外观设计来看，此次测试的机器都有不错的辨识度。5台机器中，Redmi 还有素皮版本可选。这几台机器都采用了一整块玻璃进行打磨。真我和努比亚还用了2种不同的工艺，真我配合呼吸灯来增加背板的辨识度，整体更为年轻化。努比亚 Z50光面处理的质感更为强烈，但对指纹的抑制就不如其他几台机器。Redmi 的素皮版本在这个价位段里也属于比较少见，质感也相对不错。其他2台机器中，一加 S2 和iQOO Neo 7系列则是更加注重家族式的设计，尤其是一加 S2 与自家旗舰机型对比下来，外观和质感也毫不逊色。单从颜值的角度来评价这5款机器，你更喜欢谁的设计？可以打在弹幕上。比较遗憾的是，5台机器在边框材质上都不约而同的选择了非金属边框。相比较旗舰机型，在质感方面，终端机型和旗舰机还是有着比较大的差别。功能按键方面，真我一加则是将电源键和音量键分别置于边框的两侧，日常截图更适合单手的操作。比较有特点的就是一加 S2，经典的3段式开关在这个价位段依旧得到了保留。顶部边框部分，只有努比亚没有红外线开口，底部 SIM 卡位置，5台机器都花了小心思，全部做了区隔，这点要给好评。重量手感方面，几台机器均在200克以上。素皮版本的 Redmi K60 最轻，只有200.6克，最重的则是一加 S2，达到了208.6克。但几台机器在重量方面并没有拉开差距，反而在手感方面差别明显。3台直屏机器中，Redmi K60 的边框做了平直处理，但握持起来感知还是比较明显。努比亚和一加由于采用曲面屏的设计，整体握持手感明显要更好。不过努比亚的机身厚度和镜头凸起都是5台机器中最厚的，机身厚度来到9.13毫米，镜头凸起背板3毫米。你这个智能人工语音怎么听着这么人工呢？这不就是智能读稿、人工语音吗？行，你那啥吧，上财务把工资领一下，1000块钱就给你买个卧铺得了。
屏幕部分，此次所有的机型均为居中挖孔设计。尺寸方面，iQOO 来到了6.78寸，而两台采用曲面屏设计的机器，在一定程度上减小了整机的宽度，所以尺寸也相对较小一些。实测屏占比方面，真我单从数据上来说，也达到了90%以上。最小的是 iQOO， 垂直屏占比仅为88.4%。不过在实际观感上面，曲面屏两边的边框还是看着比直屏更舒服。参数部分，不同于之前2年的终端机，5台机器都使用了 OLED 屏幕，iQOO 更是搭载了三星 E5 屏幕材质，像素排列上也是标准的钻排。但分辨率方面与努比亚一致，只有 1080P， 不过支持屏幕压感。其余各家厂商则是选择了国产供应商的内钻排列，其中真我和一加采用了天马定制的 1.5K 屏幕，Redmi 更是联合华星光电推出了素质较高的 2K 高分屏幕，分辨率方面也来到3200×1440。像素密度方面，最高的 Redmi 在显示文字时锐利程度也是最好的，其次是真我和一加，最低的努比亚和 iQOO 只有395 ppi 和388 ppi。实测手动亮度方面，5台机器在全屏显示白色图片时 ，Redmi 最高可以达到547尼特，最低的则是真我，仅为491尼特，但二者只相差50尼特左右，差距并不明显。强光照射下的激发亮度，一加最高来到1214尼特，表现最差的是努比亚，仅有693尼特。而在刷新率和触控采样率方面，真我和努比亚最高可以来到144赫兹，其余3台机器均为120赫兹。在设置方面，真我可以针对单独应用设置刷新率，并且支持3档手动调节，是几台机器中做的最好的。其次是 iQOO 也可以针对单独应用开启和关闭高刷选项，而一加在目前的设置选项中仅有120和60两档可选，智能切换选项也没有加入，表现较差，期待后续固件升级。后眼方面，真我 GT Neo 5支持2160赫兹高频 PWM 调光，其次是 Redmi K60 以及一加 Ace2。努比亚和 iQOO 相关低亮度防屏闪选项则被隐藏在了开发者选项中，需要手动开启。屏幕的可视角度以及实际观感方面，努比亚在显示白色图片时，屏幕略有偏色；在斜45度角度时，各家屏幕的观感如下。最后我们播放一段 HDR 视频，开启相关 HDR 优化选项，你更喜欢谁的表现？可以打在弹幕上。总结一下屏幕部分，那通过测试的你可以看出啊，在2到3千元价位段里面，国产机型的屏幕在参数等很多的方面啊，其实都要更占优势了。其中呢 ，Redmi 联合华星光电定制的这一块2K 屏幕，在亮度还有清晰度等方面都给我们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。即便相较于一些旗舰机型啊，也是不遑多让的。还有呢，就是拥有 1.5K 屏幕的真我和一加，那前者呢，在刷新率、触控采样率方面以及护眼等方面啊，是有比较突出的表现，也更加适合游戏玩家。而后者呢，是采用了这块曲面屏，在整机的质感，特别是手感还有观感方面啊，都是有着更好的表现啊。遗憾的就是刷新率方面啊，它的设置有限。iQOO 则是选择另外一个方式，那虽然在分辨率方面呢不敌其他几台机器啊，但是别忘了这台机器呢是支持屏幕压感的，可以在一部分游戏当中呢映射出更多的按键组合，更加适合游戏玩家。这有点像游戏手机看齐了。在声音方面，此次测试的手机均搭载了立体声双扬声器，其中 Redmi 是5台机器中唯一一个在顶部边框设有单独扬声器开孔的机型。实际听感方面，上下声音也是最为对称的，其余4台机器均为听筒发声。音质方面，我们先不公布答案，一起来听一听谁的音质表现更好，你可以打在弹幕上。而在震动触感方面呢，iQOO 的硬件上呢更是搭载了双 X 轴线性马达，在游戏过程当中呢是感知明显。而其他4台机器呢搭载的是 X 轴线性马达，那实际体验的时候震感差别就不大了。那具体表现啊，咱们简单体验一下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毕竟呢触感很难展现啊，所以呢还是希望大家到线下有条件的去实际按研。
5台机器的镜头参数部分，之前的单机测评中都为大家详细介绍过了。在这5台机器中，比较有特点的就是努比亚，后置2枚镜头，主摄为6400万像素，搭载定制的 IMX787，另外一颗镜头为5000万像素，三星 S5KJ-N1。努比亚虽然镜头数不占优势，但对比之下没有多余的凑数镜头。其次，5台机器的主摄均支持 OIS 光学防抖。在前置镜头方面，这几台机器均为1600万像素，且都不支持前置自动对焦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来看样张。超广角样张中，几台机器均出现了边缘畸变的问题，其中真我的畸变最为严重，边缘画质损失明显。努比亚的表现最好，灯笼文字较为清晰，畸变控制的也较为理想。其次是1+S2，Redmi 和 iQOO 则是出现了轻微偏色的情况。来看默认一位主摄，通过对比样张可以发现，真我和 iQOO 的整体颜色是最为饱和，其次是1+。努比亚由于采用35毫米焦段，整体视角更远，也最接近人眼。放大来看细节，iQOO 的锐化较为严重，努比亚 Redmi 的锐化则控制得刚刚好。画面切换至2倍，第一眼看上去真我和 iQOO 的画面更为讨喜 ，Redmi 有轻微的色偏。放大来看细节，真我整体的锐化程度最高，相反，努比亚拍摄的花篮锐化程度欠佳，但整体画面解析力较强。其次是 iQOO 表现同样不错。来看长焦样张 ，Redmi 和1+最大支持10倍的数字变焦，其余几款机器均支持20倍的数字变焦。两款10倍变焦机型中，解析力和色彩方面，1+的表现都要略胜一筹。我们手动放大至和其他机器相同的20倍，可以看到 iQOO 无论是在色彩还原还是在清晰度方面，明显都要更好。Redmi 的表现较差，画面较为模糊，噪点也相对较多。在近距离拍摄较为鲜艳的花草样张时，努比亚的表现更好，得益于 f1.65 的大光圈，在拍摄时背景虚化明显，整体效果不错。反观 Redmi 这边显然有点过头，花瓣艳到发紫，表现较差。在逆光条件下，几台机器都有眩光的存在。整体来说，1+以及 iQOO 的宽容度最好，暗部没有出现死黑，亮处的夕阳也没有出现过曝的情况。在前置镜头方面，默认状态下，除去苹果，几台机器均有不同程度的美颜，其中 iQOO 的默认美颜效果最弱，真我、努比亚、1+表现都还不错，而 Redmi 这边美颜同样有些过头，而且对于鼻梁处的处理也是一言难尽。再来看夜景，可以看到努比亚的画面观感最博人眼球，其次是 iQOO，二者不管是对高光的压制，还是对暗部的细节处理的都要更好于其他几台机器。真我的表现中规中矩。放大来看细节，1+和 Redmi 的表现比较差，几乎看不到强砖的细节。看完了拍照表现，我们再来看看录像部分的表现。几台机器中录制时都可以录制常规 4K 60帧的视频 ，Redmi 和努比亚还额外支持 8K 24帧的视频录制。首先是白天录像的表现，6台机器均在默认模式 1080p 60帧的条件下拍摄。从拍摄出的画面可以看出，真我和1+的取景器范围更大，画质和清晰度方面，1+的表现相对突出，亮度更高，画面也更为透彻。其他5台机器则差别不大，其中真我、1+和苹果在白平衡控制的都不错，努比亚和 Redmi 都出现了偏色的情况。iQOO 的饱和度有点过高，观感上给人一种非常浓烈的感觉。逆光拍摄时，真我和苹果2台机器对于高光部分的抑制还不错。防抖效果方面，几台机器中，真我 GT65 没有调节防抖模式的开关，iQOO Neo 7竞速版则提供了3档防抖模式可选。对比之下，在默认防抖模式中，几台机器的表现都不尽人意。首先，努比亚的画面晃动幅度是最大的，其次是 iQOO，除了有比较大的波动以外，画面还有些许波爆，尤其是在天空部分。最后测试过程中，真我还出现了卡顿的现象。接下来我们开启对应的防抖开关，苹果的表现最好，看起来丝滑流畅，1+S2 同样表现不错。Redmi 的画面则是出现了果冻效应，表现最差的则是努比亚。最后我们打开 iQOO 的超级防抖，同时我们也加大晃动的幅度，一起来看测试结果。总结，在影像方面呢，相比较于之前的终端机型本次产品都是有着不小的进步了。其中表现较好的努比亚呢，在主摄以及广角方面让人印象深刻。35毫米的人文主摄搭配努比亚相机家族的功能，在拍摄方面的可玩性可以说是非常好的。而其他机型呢，在拍照和录像方面或多或少呢还有一些优化空间，毕竟他们更多主打的还是游戏啦以及综合体验。参加这次横屏的机型除了搭载骁龙8.2的努比亚之外，我们还加入了最近半年当中发布的天玑9000 Plus 版的 iQOO Neo 7。测试的这几台骁龙8 Plus Gen 1处理器的机型处理器主频还是有所差距的。其中呢，真我和 Redmi 所搭载的都是降频版的骁龙8 Plus 芯片，不同频率同样的芯片，那么它们在游戏性能方面有多大的差距呢？咱们来
测试看一下。我们将测试的几台机器全部升级到最新的软件版本，通过慢放镜头一起来看看它们的动画表现。你更喜欢谁的动画风格？可以打在弹幕上。在系统的日常流畅度方面，我们也挑选了20款常用的 APP 进行打开速度的测试，一起来看。通过测试可以看到，在打开 APP 流畅程度方面，iQOO 和真我的表现最好，两轮共用时1分30秒左右，而搭载了MIUI 的 Redmi K60速度最慢，来到1分46秒。在杀后台方面，努比亚 Z50 共清除了8款应用，应用留存数最少，其余的4台机器仅清除了1款应用。跑分部分，我们也分别开启和关闭性能模式，进行多轮跑分，选取最高值。安兔兔跑分中毋庸置疑，搭载骁龙8 Gen 2的努比亚 Z50 最高，来到126万分，其次是一加 S2。相比较于降频版的骁龙8 Plus 阵营，其实并没有拉开很大的差别。结合半尺5的跑分中，无论是单核还是多核的跑分，努比亚 Z50 的骁龙8 Gen 2均为第1名，其次是 iQOO Neo 7的天玑9000+和一加 S2。GPU 部分，在 3D Mark Wildlife Extreme 场景下，各家默认模式和性能模式下分数差别并不大。搭载骁龙8 Gen 2的努比亚 Z50 依然领先。反观搭载天玑9000+的 iQOO Neo 7，在 GPU 测试部分还是和骁龙处理器有着比较明显的差别。在常规模式测试完毕之后，我们继续加压，对几台机器进行 Wildlife Extreme 场景下的压力测试。稳定性方面， iQOO Neo 7竞速版最高来到 93.2%， Redmi 表现略差，仅为 54.1%。JFX 半尺方面，我们也测试了不同分辨率下的2种场景，具体表现如下。而在内存的存储方面各家厂商的选择差异就比较大了。一加这边选择了 LPDDR5X 搭配 UFS 3.1的组合，但是呢，相对于骁龙8 Plus 处理器来说DDR5X 的规格方面还是略有冗余的。而 Redmi 和 iQOO 真我则是采用了 LPDDR5 搭配 UFS 3.1。最后呢，就是8 Gen 2的努比亚，全系标配了 LPDDR5X 和 UFS 4.0，这套是2023年标准的旗舰配置。磁盘读取写入测试中，顺序读取和顺序写入依旧是努比亚表现最好，而在骁龙8 Plus 阵营机型中 Redmi 的成绩比较出色，对比之下真我表现一般。随机读取与写入方面，除去努比亚、iQOO Neo 7以及 Redmi 的表现最好。看完了大致的性能跑分，我们还是要看实际的游戏测试。这几款机器均有单独的游戏性能模式，比较有特色的就是真我、一加和 iQOO。这3款机型不管是游戏模式下功能的丰富程度，还是针对游戏画面的独显插帧芯片，都要比其余2台机器更好。其中 iQOO 还为其游戏状态下增加了屏幕压感，以达到更好的游戏体验。首先，室温25到27摄氏度下，300尼特亮度、高画质、120帧运行30分钟的王者荣耀，真我、努比亚和一加3台机器都可以满帧运行。在机身温度方面，正反温度均为努比亚最高，正面居然达到了45.3度，一加以及天玑版的 iQOO Neo 7温度控制最好，正反均未超过40度。再来看30分钟的原神，同样的测试条件下，高画质运行30分钟。帧率方面，测试的几台机器表现都还不错，均能维持在59帧以上。正反温度方面，真我的表现略差，正面温度最高来到47.7摄氏度，背面也有46度以上。一加 S2 和 iQOO Neo 7竞速版在原神的温度控制方面较好，最高温度均在44度左右。但大家也不要着急评价，在原神实际渲染输出画质方面，我们使用 POFDOG 进行检测，温度控制较好的 iQOO 实际画质只有1600×720，画质也是最差的。反观画质最好的 Redmi， 对比之下温度表现较好。这里问大家一下，在温度和画质方面，你更倾向于厂商如何调教？
最后来看原神功耗，真我实测30分钟原神功耗达到了6.2瓦，看来真我对于处理器的调教还是比较激进的。综合以上所有数据来说，其实 Redmi K60 在保持高画质的同时，功耗相对也比较低，而且温度控制的也在接受范围内，综合各方面的表现都是比较理想的。简单总结一下性能部分，那努比亚呢，在处理器性能方面啊，得益于8Gen2的加持，在跑分、闪存、存储等方面都是有着比较不错的优势。毕竟呢是搭载了全新一代芯片嘛。不过呢，在游戏体验当中啊，温度的提升限制了其应该有的实力。而已经经过了长期优化的骁龙8 Plus Gen 1机型，真我呢在游戏部分调教的是比较激进的，温度控制呢就相对一般了。而 Redmi K60 以及1加 Ace2 的整体的表现就相对比较均衡。还有呢，就是 iQOO Neo 7这2个版本啊。天玑由于呢发布时间是最长的了，那游戏的优化呢也是做得比较充分，再搭配屏幕的压感啊，在不少的游戏体验上面呢看齐游戏手机。这几台机器的电池容量方面，Redmi 最高来到5500毫安时，其余几台机器均为5000毫安时电池容量。但购买时需要注意的是，真我 GT Neo 5 240瓦版本的电池容量相比较于150瓦版本要小400毫安时，同样容量配置下，240瓦的价格也要多出200元。充电器以及充电功率方面，真我 GT Neo 5的2个版本都要高于其他几台机器，其次是120瓦的 iQOO Neo 7系列。Redmi 的充电功率最小，仅有67瓦。不过此次 Redmi 也是唯一一款在此价位段搭配无线充电的机型，相比较于某些国际大厂，有线功率同样高出不少。实测有线充电方面，最快的为240瓦版本的真我，仅用时9分53秒就将电量从0充至显示100%，在11分36秒时结束涓流充电。其他的几台机器甚至都称不上对手。150瓦版本的真我 GT Neo 5表现同样不错。当然，这2台机器具体的充电表现以及充电时的发热情况，可以翻看之前我们关于这2款机器的体验视频。看完了充电测试，我们再来看续航表现。在室温25到27摄氏度下，我们将这几台机器的屏幕亮度调整至300尼特，关闭蓝牙等影响耗电的功能，使用 WiFi 进行常规5项测试。通过测试可以看到 Redmi 的续航表现最好，其次是搭载5000毫安时电池的5款机型，而240瓦的真我 GT Neo 5由于电池容量的限制，续航表现就较为一般。通过这一系列测试，我们可以发现各家厂商呢在2000到3000元价位段啊，都推出了比较有性价比的产品。硬件还有功能方面呢，都是尽量做到均衡，比较实用的，不再像以前那种有特别明显短板或者偏歌声的情况。甚至呢，还有厂商将最新旗舰机上才有的技术下放到了终端机型上面，既可以检验最新的技术，也可以赢得不错的口碑。那这些大胆的尝试呢，其实都是值得鼓励的。在这以上几款机型里面，如果你倾向于玩手游啊，比如说游戏手机这种类型，那么 Realme 还有1加以及 iQOO 是重点考虑的。这3款机型呢都是有独显芯片，游戏模式呢也是比较完善的。如果追求个性化 ，Realme 的觉醒光环设计，还有240瓦的超级快充啊，还有1加的原神优化以及整机的做工质量 ，iQOO 的屏幕压感啊，这些都是单独的加分项。对比之后呢，那如果你追求更好的显示效果，而且要兼顾到日常的各个使用方面，则Redmi 的 K60 是不错的选择。当然，更大电池、30瓦的无线充电以及素皮的设计也是这个价位段里边比较少见的。努比亚 Z50 呢，作为2000到3000元档价位里边唯一一款8Gen2的机型，在接下来较长的时间里面呢，你都不用担心它的性能，毕竟啊是向旗舰机型看齐的。而35毫米的人文主摄在日常拍照的场景里面是有明显优势的。其他方面的配置呢，在各大旗舰机型当中算是比较普通、中规中矩，但是放到终端机型里面呢，就是有明显优势了。如果呢你很重视拍照的话，那努比亚这款是可以重点考虑。那以上这几款机器啊，作为各家在2023年上半年主打销量的机型，仔细看你会发现它们并不是应对所有人，每一款产品都有自己独特的细分品类，选择的时候需要你仔细考虑。另外呢，就是终端机型日常的优惠活动还是比较频繁的，对比那些4、5千元的旗舰机型来说啊，在某一方面这些机型可能没有那么明显的优势，但其实它们也没有太明显的短板。只要明确你的需求的话，选择合适的时间，它们比旗舰机型来说，其实更值得入手。而且呢，我觉得你还应该考虑另外一个因素，就是随着上游处理器厂商不断的去压缩空间，这几台机器在半年之前还是旗舰机型了。所以在今天选择它们，我个人觉得并不算是所谓的一个落伍或者是将就的选择，反而是一个实用、勤俭持家的选择。如果把时间推到2、3年前啊，曾经有厂商呢用去年的旗舰来打今年的终端，用了一个时间差的打法呢，使得自己的产品在终端价位有很好的竞争力。那来到2023年，我们看到各家厂商似乎都开始这么做了。不知道作为消费者的你是否看好、喜欢这种方式呢？好了，这里是科技美学，这就是我们所有主力机型的对比的内容了。你还希望看到哪些机型的测试？欢迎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一期为你呈现。